朋友送我一盒礼盒，包的超漂亮的，我来看看里面长怎样。蛋糕的名称画的好可爱哦。好可爱哦！空气的摇滚。冰箱里有剩下的杂菜，然后就想说来做一下糖饼。然后我比较喜欢釜山的那种，里面有满满的坚果的糖饼，所以呢，我就会做一些杂菜的饼，然后跟满满都是坚果的糖饼。这个是酵母，这个是面粉，这个是里面的内馅，这个是温水，温水里面先加酵母。
剩下的糖饼等放凉了以后，可以放在冷冻，等要吃的时候看用气炸锅加热，或是微波炉，或是再煎也可以。然后坚果的话，一定要吃的时候再放，不然它会软掉，不好吃。刚从好事多回来，这一次很克制，只买了梨子、马芬堡跟鸡蛋。鸡蛋的话是吃的真的很快，所以一次带了3盒。然后马芬堡的话呢，虽然它很大一包，但是你可以把它装到袋子里面冰冷冻，然后要吃的前一天到冷藏退冰，这样就可以吃很久。特别讲一下梨子，我刚刚在好事多已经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因为你如果当场检查有问题，你就可以直接去换货，因为毕竟去一趟好事多也要有一段路，所以我都会在那边全部把它拆过，然后确定没问题再拿回家。水果的话就要先这样做。现在来分装马芬堡。